陈律师，你太坏了，你是不是在拖时间啊？怎么会？连凤，咱们俩始终是两口子，对吧？要不然，你就让我回家吧。滚！贝哥，什么？别和原告什么滚？滚！你现在住的是我的房子，你想霸占我的财产，跟你那个小姘头好是吗？我告诉你，你想得美。什么姘头？你什么再跟我说一遍，什么姘头？这事谁不知道啊？替你开车那个小白脸，那不是小姘头吗？你都替他打俩孩子了。他们这个这人尽皆知，王八蛋，你才王八蛋！沈院长，那边呀，原被告打起来了。打起来你去叫保安呢？您庭上的，您庭上的原被告打。我庭上的。对，您快去看看吧，这还审判没结束呢，这怎么回事？别打！哎，乔律师，别打了，别能在这里打架！干什么呢？乔律师，别来！住手！哎呀，别打！别！住手！他不光威胁我，还殴打我。他还威胁说，他要殴打我母亲。本案的被告带着5个彪形大汉冲进了房间，他居然冲到我母亲家里，当着我母亲的面殴打我。我母亲是有心脏病的，我妈吓得半死，躺在地上。时间是早晨的8点10分，而出来的时候呢是晚上的10点半。他说，如果不解协议，他还要殴打我。我方的第41号证据可以证明这个事实，而这份股权转让协议就是在那一天签的。你说你是个人吗？你简直不要脸！你胡说八道！你太不要脸了！你别说话，别说话。全体起立。本院依法宣判，根据合同法第54条等相关法律规定，案涉股权转让协议，并非双方真实意思表示，依法予以撤销，退庭。退庭。哎，法官，你来偏架啊你啊！啊，怎么就输了呢？啊，我给你那么多钱，你还我！我跟你们讲，我给了你那么多钱啊，你还我钱你啊！哟，韩主任，韩主任，哎呦喂，真没想到哈，你千万别往心里去，你胜败乃兵家常事。对方那个陈硕，他就是个流氓。可说呢，韩主任，您千万别放过他，一定要坚持上诉，跟他斗到底。您消消气啊！哎，谢海南，就这么走了啊？你收我那50万呢？啊，你还给我那50万！哎，那个乔女士，您可别血口喷人啊！我们韩主任可是免费代理啊。什么免费代理的？他说他免费代理，他会免费代理，你听他的呢！你给我站住！你给我站住！你还我50万！还我50万！不是听见没有？老韩可真无耻，该。值得。陈无良，哟，走了。你知不知道我给你助攻来着？知道，要不是你的话，那法官不就从侧门出去了吗？不过没关系，就算法官出去，我一样可以把战火从里边燃到外边，让他看到。罗律师，哎，这次非常感谢你能把陈律师介绍给我。应该的，魏总。魏总，在这个案子上呢，咱们存在着利益冲突，但是下一个案子就没有了。把下一个案子给我们吧。嘿嘿嘿嘿，客气话还没说完呢，开始挖墙脚了是吗？我怎么就挖你墙角了？人魏总的案子本来就是我们的，是吧，魏总？话是这么说，我也特别想委托给你们，可是实在是没办法。怎么了？他把你给绑架了？差不多吧。我觉得陈律师可不像你们俩那么好说话，他早已经把这个案子的2个代理协议一块儿签了。
够狠的呀！哎，春华看见了吗？就怕流氓有文化。车到了没？到了，门口呢。客气一下，送你们俩出去。好嘞，再见，注意交通卫生啊！再见。哎，罗律师，您稍等一下。邱律师说您来了，到会客室找他，有客人等您。哦，好，谢谢啊。郭玉，罗律师，发生什么事儿了？郭玉不打算接受伟达集团的谈判条件了，他还是想打性骚扰。郭玉本来已经决定委曲求全接受了，但是他去公司领补偿金的时候，又受到了杨伟达的侮辱。郭玉，怎么回事？能和我说说吗？我本来想着，反正法律拿他也没什么办法，忍忍就算了，拿钱走人，再找工作就是了。然后我去公司领钱的时候，我没想着要见他，可他却派人把我叫到他的办公室里，说了很多不堪入耳的话。他都说些什么了？如果你想说，放心，我们都是你的律师。他说这些钱，就算买了我这1年了，就算在景北洗脚城里的洗脚妹，也比我贵。还有比这更难听的。最后他直接上手了。他说他花了这么多钱，他觉得亏了。从上个季度的情况来看，接案数较前一季有增长，但创收呢，却降了2个百分点。这和某些律师为逞一时之快，不惜损害所里的利益有关。团长，你说的谁啊？我只是指出这种现象。你说的是同仁路桥的案子吧？一个律所，不能只看到钱，还要担当社会责任。我就是为了保护妇女权益而接的这个案子。保护了吗？哼，你没说过案子吗？行了，社会责任重要，创收同样重要。律所黄了，拿什么去承担社会责任呢？喂，方律师，我跟秋华在会议室门口，有事想跟您商量一下。我在开会，散了会再说。不是，这个事情非常重要，您能出来一下吗？我出去一下。陶正，接着说。另外，我们所设立的各业务部门，是为了集中专业的优势力量，鼓励促进不同业务领域的律师们进行合作。方律，而不是你们。什么事儿？我们有个案子想在合伙人会议上提出来。哪个案子？郭玉的性骚扰案。还没有解决啊？今天他又回来了，他再一次受到杨伟达的侮辱，想坚持打性骚扰案。跟我进来。给你们5分钟的时间，把事情说清楚。各位合伙人，我们有一个案子想在合伙人会议上提出来。这个当事人是一个从农村考出来的女大学生，长期受到伟达集团老总杨伟达的性骚扰。她前一段时间找过我们，
然后在陶正律师帮助分析和亲自劝说下，他同意放弃以性骚扰损害责任纠纷起诉杨伟达和伟达集团进行劳动仲裁。但就在他领这个补偿的时候，他再一次的受到杨伟达言语上的侮辱，并且杨伟达企图再次对他实施性骚扰，所以当事人决定放弃经济补偿，和杨伟达打性骚扰。各位合伙人，我们承认，在这个案子上几乎是没有证据的，就算是打起来，胜诉的希望也很渺茫。而且一旦打起来，很有可能会成为舆论的焦点，不可避免的也会给所里带来一些影响。所以我们觉得有必要在合伙人会议上向大家汇报。好，情况我们了解了，你们先回去，我们讨论一下。好的。还是年轻啊！当初我们也年轻过。各位，对这个案子大家有什么想法？怎么都不说话呀？我们这不正讨论着呢吗？这事儿有什么可讨论的？我们作为律师，维护法律和正义就是我们的天职。那个女孩都被欺负成那样了，我们不应该支持她维护自己的权益吗？这个案子的情况我了解，走到今天这一步，那说明这个老板真的是欺人太甚了。我支持他们，毕竟这种为了正义而斗争的勇气，我们每一个律师刚入行的时候都有过。这个案子可能打得赢吗？你没听说吗？当事人不在乎输赢，他就要个说法。不就是个小案子吗？打就打吧。年轻人嘛，给他们个机会历练一下。就是有冲劲儿啊，是吧？进来。方律，坐。大部分合伙人呢，支持你们接这个案子。谢谢。可是我仍然不同意。为什么？罗英子，我也曾经年轻过，我也曾经为了心中的这份正义真理不顾一切过。但是当我成熟了以后呢，我才明白，有时候这种正义的热情只会坏事情。什么是成熟呢？成熟就是不做不计后果和代价的事情，而是做最合适的事情。就这件事情来说，你们要做的就是对当事人最有利的选择，而不是为了满足自己心中的这种正义感。这是一个律师最基本的职业道德。一个律师的职业道德，头条就是尊重当事人的意愿。不对，是保护当事人的利益。就这个案子来说，当事人没有钱，没有根基，获得足够的经济补偿，比他打一场玉石俱焚的官司是不是要好得多？可方律，您知道到最后对他什么最不利吗？就是他拿到了经济补偿以后，永远的看不起自己。这话你不要替当事人说。所有的选择，要让当事人自己来做决定。对啊，是他自己要选择打性骚扰的。罗英子啊，他现在在气头上哎，你知道他冷静了之后会怎么想啊？因为打这场官司，自己身无分文，工作也没了，在这里也没有立足之地了，灰溜溜的回到老家。回到老家之后会怎么样？性骚扰的传闻满天飞，待得住吗？
工作找得着吗？你知道他到那个时候会不会后悔呀，娄英子？只要郭玉不退缩，我坚持代理。我现在有事儿，一会儿再打。方律师，梅先生来了。他来干什么？不是要签股权分红协议吗？啊，我把这茬忘了，等一下。梅先生，哎，梅先生，梅先生，哎，丽红，你怎么一个人过来了呀？你打个电话嘛，我让律所派车接您去。嗨，一个被律所开除的前律师用得着吗？我就去签个字啊。您到我办公室坐会儿，我一会儿让财务给您送去。不去了，我这还有。哎呀，好久没见您了，本来说去看您的，学生不是忙吗？既然来了，上我办公室坐会儿啊。走。梅先生，您请进。梅先生，您怎么来了？梅先生好。你怎么在这儿？两个年轻的律师特别优秀，现在我们讨论一个案子，是一个性骚扰案。性骚扰案？是一个几乎没有什么胜算希望，但是有可能会让当事人付出惨痛代价的案子。那为什么要打呢？是当事人坚持要打，因为他被对方逼得忍无可忍了。我个人呢不同意他们接这个案子，不光是考虑到律所没有收入，我更是为当事人考虑。我觉得选择劳动仲裁所得到的经济补偿，对当事人来说是最好的一个结果吧。你们讨论工作，我就别掺和了。财务还在等着我呢。不啊，梅先生，您是所里的创始人，合伙人都知道您来了，所以想中午请您吃个饭。我真有事儿，下次啊。哎，英子，你有事吗？我有2句话跟你说。哦，好，走了。方律，我先过去一下。哎，我先去签个字。啊，咱们找个地方，我想听你谈一下那个案子的事儿。好，那梅先生，我去拿一下包。这个案子吧，一开始我们接触的时候是挺犹豫的，后来的过程也挺波折。不过我们最后还是接下这个案子，并且我们就是要打性骚扰。主要是这个杨伟达这个人太嚣张了，把我们和当事人真的是逼到这一步了。我觉得如果我不接这个案子，我可能我都瞧不起我自己。你接不接，你自己做主。我只是有一句话想提醒你。您说。当事人是律师最不可靠的合作伙伴。韩主任说过差不多的话。韩之通，他都说些什么？我刚到律所的时候，他说的。他说，你作为一名律师，你第一个要提防的就是你的当事人，然后第二个要提防的是对方代理人，第三个就是法官。韩之通啊，这个人有许多问题，但这些话大概不错。尤其是第一句，当事人给你素昧平生，遇了事找到你，你们谈好价格，签了合同，成了合作伙伴，他凭什么信任你？你们就是因为利益结合到一块儿。如果他遇到了更大的利益，他凭什么不背叛你啊？